小明有话说，印尼高铁背后的智慧与远见，中国建造的不仅仅是速度，在这个全球互联互通的时代，高铁作为现代交通的璀璨明珠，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改变着世界的出行版图。今天，小明要带大家深入探讨的是中国承建印尼高铁项目的深远意义，以及这一工程通车后所展现出的非凡智慧与精准布局。小明认为，中国承建印尼高铁不仅仅是一次技术输出的胜利，更是两国乃至全球范围内发展理念与合作模式的一次深刻实践。开篇，印尼高铁的不凡启程，提及印尼高铁，不得不提的是雅万高铁项目，这是中印尼两国合作的标志性工程，也是中国高铁技术首次全系统、全要素、全产业链走出国门的海外项目。自项目启动以来，就吸引了全球的目光。它不仅承载着印尼人民对现代化交通的渴望，也见证了中国高铁技术从引进来到走出去的华丽转身。数据亮点：雅万高铁的硬实力。线路长度：雅万高铁全长约142公里，设计时速高达350公里，是印尼乃至东南亚地区首条高速铁路。技术创新：项目采用了中国先进的无闸轨道技术、高速动车组技术以及智能调度系统，确保了列车的平稳运行和高效管理。投资规模：项目总投资额超过50亿美元，是中国在海外建设的又一大型基础设施项目，展现了中国在基础设施建设领域的雄厚实力。通车后的惊喜连连。当雅万高铁正式通车，它不仅为印尼民众带来了前所未有的出行体验，更让世人见证了中国高铁技术的精湛与高效。小明认为，通车后的印尼高铁其背后的晶体现在多个方面：一、精准规划，前瞻布局。雅万高铁的选址与规划充分考虑了印尼的经济社会发展需求和未来人口流动趋势。它连接了印尼的两大经济中心雅加达和万隆，不仅缩短了城市间的时空距离，更为沿线地区的经济发展注入了强劲动力。小明认为，这种精准规划体现了中国对印尼国情的深刻理解和对未来发展的前瞻预判。二、精细施工，质量至上。在施工过程中，中国团队始终秉持质量第一的原则，严格遵循国际标准和技术规范，从基础施工到设备安装，每一个环节都力求精益求精。小明了解到，为了确保无闸轨道的平整度，中国工程师们采用了先进的测量技术和自动化设备，将误差控制在毫米级以内。这种对质量的极致追求，确保了雅万高铁的安全性和舒适性。三、精心运营，服务周到。高铁的运营管理同样重要。中国团队在雅万高铁的运营中引入了智能化管理系统，实现了对列车的实时监控和高效调度。同时，他们还注重提升服务质量，为乘客提供便捷的购票、乘车体验。小明记得，在通车初期，就有不少印尼民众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他们的乘车经历，纷纷称赞高铁的便捷和舒适。印尼高铁的全球启示，雅万高铁的成功通车，不仅为印尼带来了实实在在的利益，更为全球高铁建设提供了宝贵的经验和启示。小明认为，以下几点尤为值得关注：一、技术创新的引领作用。中国高铁技术的不断创新和突破，为全球高铁建设树立了新的标杆。雅万高铁的成功再次证明了中国在高铁领域的领先地位和强大实力。未来，中国将继续推动高铁技术的研发和应用，为全球高铁事业的发展贡献更多中国智慧和中国方案。二、合作共赢的国际模式。雅万高铁项目的成功实施，是中印尼两国合作共赢的典范。在项目推进过程中，两国政府和企业密切合作，相互支持，共同克服了诸多困难和挑战。这种合作模式为其他国家的国际合作提供了有益的借鉴和参考。三、可持续发展的重要意义。高铁作为一种绿色高效的交通工具，对于推动经济社会的可持续发展具有重要意义。雅万高铁的建成通车，不仅缓解了印尼的交通压力，促进了经济发展，还减少了碳排放，改善了环境质量。这充分展示了高铁在推动可持续发展方面的独特优势。小明总结，印尼高铁背后的大智慧，回望雅万高铁的建设历程和通车后的种种表现。小明深刻感受到中国承建印尼高铁所展现出的非凡智慧和精准布局。这不仅仅是一个工程项目的成功，更是中国对外开放和“一带一路”倡议深入实施的生动实践。小明相信，在未来的日子里，中国将继续秉持开放合作、互利共赢的理念，与世界各国携手共进、共创辉煌。
而雅万高铁也将成为连接中印尼两国人民友谊的桥梁和见证两国合作发展的重要里程碑。